症状竟然这么突出呢？而且症状数不胜数呢？那从中医的角度来看，是哪个系统的功能出了问题，才能够出现全身的数不清的症状呢？从我的角度看，这就涉及到了少阳、胆和三焦。那胆和三焦它影响全身，胆附于肝，这大家都知道。那胆的功能是什么呢？藏精汁、主疏泄、主决断、济相火，4个功能。藏精汁和主疏泄的功能正常，那我们胆汁的贮藏和排泄就有规律啊。那我们阳明胃就可以降浊，太阴脾就可以升清啊。你看，决定了我们后天之本功能能不能正常？有胃气则生，无胃气则死啊。如果你脾胃之气衰败了，脾胃之气功能紊乱了，那整个人体的健康状况就会受到巨大的影响。而脾胃功能调节脾胃功能的居然是胆，主疏泄、主决断、济相火，这3个功能正常，和我们人的心理状态、精神情绪、工作效率、思维状态有密切的关系。这是我们过去在中医基础里没提到过的。那么胆腑的主疏泄、主决断、济相火的功能正常，你处事果断而不犹豫。你有选择困难吗？让你办一件事儿，你想了2个方法，哎，我是用这个方法呢，还是用这个方法呢？让你到商场买衣服，你看了4件衣服，你都喜欢，我到底买哪件呢？犹豫不决，因为钱只够买1件的，他最后1件都没买。那是什么问题啊？是胆腑的主疏泄、主决断、济相火的功能低下。这个功能正常，你就会处事果断而不犹豫，你就会思维敏捷而不迟钝，你反应太慢，怎么回事啊？是胆腑的主疏泄、主决断、济相火功能低下，你反应慢。而主疏泄、主决断、济相火的功能正常，你就心情愉快而少抑郁，你高兴啊，你就不会抑郁了。抑郁症的病人都是少阳、胆腑、一阳之气不足啊。你思维敏捷而少迟钝。大家看看，它对人的精神状态、思维状态、心理状态的关系重要不重要？另外，一年之计在于春，春天的到来，给自然界的生物开启了新一年的生长收藏过程。一天之计在于晨，早晨的到来，早晨的阳光，给生物一天的活跃奠定了开端。那么我们能不能说一人之计在于胆呢？《黄帝内经》是这么说的，说凡事一脏取决于胆也。这句话有的注家没理解，他不能够理解为什么11脏，5脏加6腑合起来11个，5脏6腑的生理功能各有各自的生理功能，各有各自的代谢特征，但这5脏6腑的生理功能要想活跃起来，代谢要想活跃起来，全靠少阳、一阳之气的推动、促进和激发。所以《黄帝内经》说凡事一脏取决于胆。有的儒家没有这么理解，他认为过去的书是数5排，竖着排啊，那个11呢不是11，是个土字，说凡土脏取决于胆。那土脏不就是脾胃吗？那还用凡字干什么呀？那就是土脏取决于胆不就得了吗？人家前面有个凡字，凡是一脏，
那就是五脏六腑的代谢要想活跃起来，要想兴旺发达起来，就看看少阳胆腑藏经之主腧穴、主决断、迹象火的功能是不是正常。这就像春天的阳光推之主腧穴、主决断、迹象火的功能是不是正常。这就像春天的阳光推动了一年的生长收藏，早晨的阳光推动了一天的兴旺发达，而少阳胆腑的一阳之气推动了五脏六腑的兴旺发达。你看看是不是关乎到全身了？我们再说说三焦吧。我们老祖先任何一个命名，任何一个用字都是有它用意的。你看那个脾，脾就是帮助的意思啊，帮助胃肠道把饮食物的精华吸收的意思。那脾将就是副将，帮助主将作战。婢女现在在就是读婢女，那就是丫鬟，那就是女性佣人，帮助太太、小姐、家人料理生活。你看用词都非常严格。为什么叫个三焦啊？说文解字说焦火所伤也。那焦字怎么写？篆书的焦上面一只鸟，底下用火烤，或者上面三只鸟，底下用火烤，这不就是烧烤吗？所以元朝的带动的六书故说焦翻之尽炭也，把这东西烤到接近碳化的程度，这不就是燃烧的过程吗？那什么叫燃烧啊？燃烧就是这个东西氧化过程啊，氧化的过程不就是放出热量、放出光吗？我们每个人都有一定的体温，正常的体温呢，这个热量从哪儿来的呀？是我们体内的营养物质通过氧化反应来的呀。有氧化反应就得有还原反应，所以焦字代表的我们体内的氧化还原反应，代表我们体内的物质代谢能量转化的过程。那三焦的三是什么意思啊？两个意思，一个是多，哎，请你三思啊，这个事儿不是让你想三回，让你多多思考。所以三焦的第一个意思是说，人体多处具有物质交换、具有能量转化、具有氧化还原反应的场所，就叫三焦。那我们每个细胞有没有物质交换、能量转化？有没有氧化还原反应？有啊。我们一块组织有没有物质交换、能量转化、氧化反应？有啊。我们一个脏器也有这个功能啊。所以人身处处是三焦，人身无处不三焦。所以当一个人上下左右、表里内外各个地方都有症状的时候，三焦出问题了，全身的代谢出问题了，氧化还原反应出问题了。当然，三也可以指具体数字三。三焦是三个部位代谢特征的合称，上焦如雾，中焦如沤，下焦如堵。上焦指的是什么呀？指的是心肺，部簪水谷精微，上焦如雾，宣五谷味，熏服泽毛，充身。若雾露之盖，是为气。这是灵枢经的话吧？讲的上焦的心肺的功能。中焦如沤，沤是什么东西啊？沤是发酵池。讲的中焦胃肠，中焦脾胃，就像个大发酵池一样，腐输水谷，泌别清浊。下焦如堵，堵是什么呀？堵是下水道。讲的下焦的肾、膀胱、直肠，就像污水处理厂、污物处理厂，就像下水道一样排泄废物。合起来是讲的上中下三个部位的代谢特征，也叫三焦。那大家想一想，只要三焦调畅，那表里内外上下左右气机都调畅啊，而所有的物质代谢都是以水为载体的呀。那三焦调畅就意味着什么呢？水液代谢畅达呀。那么三焦调畅就意味着什么呢？我们的能量、我们的热量
通过氧化还原反应都能够很好的释放出来。所以三焦是水的道路，是火的道路，是气化的场所，是元气之别神。什么叫元气啊？热量、能量啊。但和三焦的阳气，就像春天的，就像早晨的太阳，不亢不烈。因此，《黄帝内经》把它叫做少阳，叫做一阳；后世一家把它叫做幼阳、至阳、小阳。但是，木行、展发、疏泄的运动趋向，对五脏六腑的新陈代谢，对心阳心火的振作。你看，我们舒达少阳可以治疗心脏病，对肝气的疏泄调达，对脾胃的升降，舒达少阳可以治疗脾胃病，可以治疗肝病；对肺气的宣发肃降，你看可以治疗呼吸系统病；对太阳表气的布达，对精神情志的欢畅，可以治疗精神方面的疾病，以及每一个细胞的新陈代谢都有着决定性的促进、激发、调节、控制作用。这在《黄帝内经》里叫什么？叫少阳主枢啊。枢是什么呀？门的合页，主管着门的开合；轮子的轴承主管着整个轮子的转动。所以讲到这儿，大家应当明白了。所以心性咳嗽或者心性哮喘，是由于少阳三焦不畅，痰浊内生。你看水液代谢不好，它自然就要生痰浊了。少阳胆气虚缺啊，胆气虚了，枢气不利，进而导致肺气宣发肃降失调而致。所以治疗这个病应当怎么办？益心胆、畅三焦、宁心神、调肺气，这是治疗心性咳嗽或者心性哮喘的有效途径。多年前，一个妈妈带这个14岁的女孩来找我看病，妈妈很强势，说我这个丫头14岁喘了8年了。我说这8年怎么治的？一直用的西药。我说这8年有没有不喘的时候？对呀，他这病特怪。有一次在某医院的啊，他说这个医院的名字了，我在这不好意思说啊。某医院的儿科住院，住院医生为了观察没给他用药，结果住2周孩子没喘，医生说你们家孩子没有过敏性哮喘。可是回到家他就喘呀。他说还有一次，我们2口子都出差了，没人管他，让他到小姨家住了3周，这3周也不吃药也没喘。我就问这个孩子啊，我就问他妈，我说那是不是孩子的房间里有什么孩子过敏的东西？他说我们把他房子的连家具都换了2遍了，被褥那全换过，都不管用。我就问孩子，我说你觉得怎么回事？这个孩子每说一句话的前半句都要看他妈妈一眼，妈妈的眼神示意的往下说，他才能往下。哎，我觉得这孩子怎么在妈妈跟前这么紧张啊？我就给他妈妈说，我说你出去一趟，我和孩子谈谈。他妈妈特别不情愿的出去了。我就问孩子，我说这是你亲妈吗？这个孩子说，据说是。我知道是亲妈，为什么知道呢？他俩长得特一样，连皮肤的颜色都不一样。那为什么这么问呢？如果是亲妈的话，孩子为什么在那妈妈跟前说一句话的前半句要看着妈妈一眼，能不能往下说再说？为什么这么紧张呢？我说你小时候谁带大的？我奶奶。我说你奶奶带了你几岁？带了我6岁。我说是和妈妈在一起帮你带你的？不是。说我奶奶在乡下，我在乡下跟奶奶生活了6年。我说那6年是我一生中最快乐的日子。你看，14岁的孩子却说一生中最快乐的日子。后来我满6岁了，要来北京上学了，妈妈把我接到身边，可是妈妈看着我，处处不是缘，处处都是错。我说孩子，你给我举个例子吧。他说吃饭了，菜放在桌子上了，我看到碟子的那半拉有一块肉，我伸筷子就要夹，妈妈打我的手，没出息，不礼貌，为什么过河夹菜？我在奶奶家
叠在任何地方的东西我都可以吃，我还从来没听说过夹菜不能过河。我的习惯拿筷子比较短，妈妈一看我拿筷子这么短就打我，为什么拿筷子那么短？没出息，在门口就要找老公啊！我说拿筷子长短和找老公有什么关系？说在我妈妈的观念里，这小女孩小时候拿筷子特短的时候，这就是没出息，出门就要找男的，那我就拿长点吧。妈妈又打我的手，为什么拿这么长？要远离妈妈，不管妈妈了吗？所以我长不是，我短不是，一坐到饭桌上，我就特别紧张，一紧张就掉饭。妈妈骂我，为什么掉饭？浪费！我赶紧把这个米粒拿手抓起来往嘴里头放。妈妈骂我，脏了还能吃吗？弄得我不知道把这个米粒放在哪儿了，我就往桌子上抹，我桌子抹脏了，擦干净。我赶紧从自制篓里抽一张纸擦，没想到抽纸的时候带出一张来，妈妈骂我，为什么带出一张？浪费！我赶紧抓住带出的这张纸往里塞，脏了还能往里塞吗？所以就这样，我的一举一动都受到妈妈的批评。所以我只要一回到家，我就紧张，我就胸闷，我就憋气，我就咳嗽，我就喘。我说孩子，我明白了，你是典型的心因性咳嗽、心因性哮喘。我给他开了下面这个方子，这是我治疗抑郁症的基础方：柴桂温胆定制汤、柴胡、黄芩、半夏、生姜。这是小柴胡汤的药啊，桂枝芍药这是桂枝汤的药啊，陈皮、茯苓、诸如枳壳这是温短汤的药，党参、远志、菖蒲配合茯苓，这是定止丸的药，毕竟它是咳喘，加了杏仁、桔梗、紫菀、防风荆芥、甘草。后来我给他妈妈做工作，我告诉他，你孩子住院了，医生说没有哮喘，因为他不在你身边。到小姨家了，他不喘了，为什么？他不紧张了，他是心因性咳喘。所以你带孩子，我知道你爱他，但是你恨铁不成钢，所以对他的管教太严格了。妈妈改变了教育方法，也知道孩子是个心因性哮喘，再加上我用药调，孩子的抑郁焦虑状态逐渐改善。这个孩子现在在国外留学呢，还是在某大学读博士后呢，是非常聪明的孩子。如果是傻子的话，他不会得这类的病。不管你家长骂我什么，我都不往心里去呀。所以得这种病的都是极其聪明的孩子。我们治好他就能挽救一个人才。我后面的加减：变糖去诸如枳壳加白术泡姜，便秘加生白术、全瓜蒌炒冬瓜子。前面这3个药用量怎么样？我已经给大家谈了。痰多的加炒苏子、葶苈子，咳嗽重的加五味子、干姜。五味子、干姜是张仲景治疗咳嗽的常用的一组药。失眠的加枣仁和浣皮。儿童早期经历了分离，经历了丧亲，缺乏母爱和家庭温暖，很容易造成消极的认知背景，从而陷入消极、失望、悲观、抑郁、焦虑、胆小、紧张的情绪体验。于是就可能通过一些夸张的动作，比方说咳嗽啊、大声喊叫特殊的怪异动作来表达一种暗示。这对儿童心理专家一般建议进行心理疏导，而进行有效的中药治疗和适当的心理疏导，这种心因性咳嗽、心因性哮喘真的就会好转。这个朋友们，我今天讲的咳嗽就到这里，大家看看有什么问题要提。好的，非常感谢郝老师的精彩授课啊。下面是提问环节，有请李玉峰老师，李老师。我这还有一小段话。那郝老师您先讲。那么刚才我讲的用舒达少阳法来治疗咳嗽和哮喘，
那《伤寒论》有没有用柴胡汁治疗咳嗽的呢？还真的有，用小柴胡汤治疗咳嗽，用四逆散治疗咳嗽。你看，用小柴胡汤治疗咳嗽的，伤寒5、6日中风，就是伤寒或者中风5、6天，往来寒热，胸胁苦闷，默就是心情不爽快、不高兴的样子呀，不欲饮食，心烦喜呕，或胸中烦而不呕，或渴，或腹中痛，或胁下痞硬，或心下悸，小便不利，或不渴，身有微热，或咳者，你看有了咳嗽了，小柴胡汤主治。那这个咳嗽是怎么回事啊？就是少阳不和，三焦不畅，水湿内流，湿聚为痰，痰湿扰肺所导致的。所以张仲景用小柴胡汤畅达三焦，和解少阳。兼有咳嗽的，他怎么加减呢？去掉了人参、大枣、生姜，加了五味子来敛肺气，加了干姜来温肺消饮。那他用四逆散怎么治疗咳嗽啊？四逆散的原文：少阴病四逆，其人或咳，或悸，或小便不利，或腹中痛，或泻痢下重者，逆散主治。四逆散本身是少阴阳气被郁的症候，少阴阳郁，整个人体的阳气内郁了，那三焦的阳气也就内郁了，所以三焦不畅，水液代谢失调，就出现了小便不利、尿少啊，水泄内生，水气凌心，就出现了心慌心跳啊，水泄犯肺，就出现了咳嗽啊。你看，小柴胡汤是疏达少阳的，四逆散是疏达肝郁的，疏达肝脾的，都是用输气的方法来治疗咳嗽。用四逆散治疗咳嗽，加五味子敛肺气，加干姜温肺化饮。所以用疏达少阳法、疏肝法来治疗咳嗽和喘，我们是从仲景爷爷那里学来的。好了，我今天要讲的内容